Hi, I'm 菲亚菲，欢迎来到非比寻常。生命是神奇的存在，而爱是生命中的重要元素。因为有爱，让生命有了同理。爱不只是存在于人类，其实在动物之间也有天性般的爱在其中流动。今天就来跟大家聊聊一个故事。2018年7月24日，在维多利亚附近海域，一只小虎鲸出生。然而不知道为什么原因，这只小虎鲸在出生半个小时后就夭折去世了。生产这只夭折的小虎鲸的是一只编号 J35， 被研究人员昵称为 Tahlequah 的母虎鲸。这只20岁的母虎鲸 Tahlequah 属于南方居留型 J 社群，生活在西雅图和温哥华附近海域。这个社群的虎鲸多年来一直被科学家们追踪研究，因为该社群和其他附近海域的一些虎鲸社群都是属于濒危的社群。这个社群的虎鲸数量和其他很多虎鲸社群一样，这些年来因为食物短缺及其他各种问题一直在下降。而这个虎鲸宝宝也是这个社群3年来的第一个宝宝。虎鲸宝宝出生是一件好事，只是没想到刚出生就遭遇了这样的事。当时刚生宝宝的 Tahlequah 正和族群里其他虎鲸一起游往其他水域。正当人们以为他会丢下虎鲸宝宝的尸体，和族群的虎鲸一起继续前进的时候，一个奇怪的现象发生了。当天晚些时候，人们观察到了他和虎鲸宝宝出现在另一片附近的海域。这只母虎鲸 Tahlequah 不但没有离开自己夭折的虎鲸宝宝，反而一直将它带在身边。当时大家还以为这只是一个母亲对自己孩子的简单的不舍行为。过一会，这只母鲸自然就会离开。毕竟在过去的记录里，母鲸通常1天就会舍下宝宝，以免跟不上族群。然而就在第2天的另一片水域，人们又观察到了 Tahlequah， 而他居然还带着虎鲸宝宝。他一直将宝宝带在身边，未曾远离。他一时把它背在背上，一时用嘴将它推在水里前进，就这么带着它游了上百英里。人们开始担心 Tahlequah 因为照看自己虎鲸宝宝，开始落后鲸鱼群里的其他成员。当时陪伴在鲸鱼宝宝身边的，除了 Tahlequah， 还有他的亲人。这只虎鲸宝宝的夭折，对这个虎鲸族群都是一个很大的打击。他的家人没有离弃他，帮助他看管宝宝的遗体。正当越来越多人留意到 Tahlequah 的行为时，这个母亲用行为告诉了人类，经历丧子之痛的母亲那种悲伤和痛苦究竟可以到达怎样的程度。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他几乎没有进食食物，一直就陪伴在自己宝宝的尸体旁边。1天、2天、6天、10天，每一天媒体都在跟踪报道的这个母亲，而她似乎没有离开自己宝宝的打算。虎鲸宝宝去世的第17天，她依然守在他的身边。死去多时的虎鲸宝宝在海水里浸泡多日，身体已经开始腐烂发臭，而这位母亲选择不去接受这个事实，一直将它推着行进。有时候他还将虎鲸宝宝衔在嘴里，怕被其他的猎食者侵害。虎鲸宝宝的身体逐渐下沉，他又一次次用头把它顶起来。这一切进行得小心翼翼，仿佛虎鲸宝宝还在生一样。即便他的家人去觅食和分享食物给他，他也没办法获得足够的营养去补充恢复怀孕时候导致的体重减轻。Tahlequah已经带着自己的宝宝游荡了超过1000多英里，这是有史以来虎鲸哀悼行为里持续时间最长的一次。研究人员认为已经接近他的体力极限。Tahlequah这样的行为让多年来研究虎鲸行为的研究人员也深感不解。虎鲸宝宝出生只有30分钟就夭折，为什么他
塔勒夸对夭折的宝宝这么锲而不舍？还是说，正因为他只是存活了30分钟，所以才会导致塔勒夸这么悲伤？虽然众所周知，虎鲸是一种文明程度很高的哺乳动物，它们能感知情绪，会为同伴的离去或者伤亡而感到悲伤。但塔勒夸这样的行为所表达出来的哀伤，显然远远超出了人们的想象。背后的原因，可能研究人员忽略了一件重要的因素：虎鲸孕育幼崽至少需要17个月。早在虎鲸宝宝出生之前的1年多时间里，虎鲸妈妈就已经和这个肚子里的孩子有了情感上的联系。和怀胎10月的人类母亲一样，她本来是满怀期待孩子出生，然而等到的却是噩耗。目前陪伴在塔勒夸身边的还有一只代号 J50 的3岁虎鲸。这只年幼的虎鲸体力逐渐不支，可能是因为得病或者营养不良。加拿大和美国渔业部官员已经商量过，打算开始对 J50 展开救援。他们其中一个计划是投喂注射了抗生素的活鲑鱼。然而，他们对于伤心过度的母鲸塔勒夸却无计可施。有人出主意说要把虎鲸宝宝的尸体强行夺走，但这个建议随后被专家驳回，因为大家担心这样做会对塔勒夸造成强烈刺激，影响他的情绪健康。塔勒夸的行为感动了每一位父母。其实这么多年来，这样的哀悼仪式已经多次出现在各种海豚和鲸鱼的身上。通过这种守灵的哀悼行为，人们陆续感受到了这些生物对待痛失自己子女时流露出的情感。2015年，一名水下摄影师拍到了一组特殊的照片。当时他正在夏威夷的海里潜水，突然看见不远处出现了3条短肢领航鲸。领航鲸可以说是鲸鱼中最活泼也最聪明的鲸了。它不仅有自己的一套语言系统，还有非常团结的家庭关系。摄影师当时一看，发现其中一头雄性短肢领航鲸口里衔着自己死去的孩子，有2头雌性鲸鱼护送前行。这个鲸鱼父亲放不下自己孩子已经去世的事实，用这种沉痛的方式哀悼自己夭折的宝宝。在2017年 BBC 纪录片大作《蓝色星球2》曾经风靡一时，而其中里面的一个片段也曾让无数人痛心。在片中 BBC 记录了这样令人心碎的一幕：一只领航鲸妈妈在孩子死去后一直守护着他已经死去的宝宝，在长达数天的时间中久久不愿离开。或许是母亲的天性，或许是不理解自己孩子死去这个事实，这只鲸鱼妈妈可能还希望自己的孩子能够醒过来，所以她一直没有抛弃孩子的遗体，久久不肯离去。在这个星球上，对自己孩子的爱，每一个物种都是相同的。不过，就在2020年传出了一则好消息。伴随着幼鲸的尸体游了1600公里远，长达17天的虎鲸妈妈被研究人员发现产下了健康宝宝。这只小虎鲸出生第2天就在母亲的身旁游泳。这只幼鲸代号 J57。研究人员观测到，这只虎鲸宝宝的体质似乎十分健康，出生不到2天就能在虎鲸妈妈身旁四处游泳。而塔勒夸与鲸群游入加拿大海域后，便带着幼鲸离开鲸群，分开行动。根据美国鲸鱼研究中心调查显示，近年来由于觅食困难，造成母鲸压力过大，导致怀孕失败率不断提高，而刚出生的虎鲸宝宝的死亡率也提高到40%。守护海洋生态也是我们身为人类的责任。海水覆盖约70%的地表，而深蓝的海面下蕴藏着地球80%的生物。海浪推动水流，供给氧气、营养与能量，
吸收储存大量的二氧化碳，平衡气候，孕育地球的生命。海洋赐给人类无尽的宝藏与粮食，在减缓气候危机上更扮演重要的角色。大海中不起眼的浮游生物为地球制造超过50%的氧气。小型生物如磷虾以浮游植物为主食，而浮游植物吸收的碳则会透过食物链储存在食物链顶层，如鲸鱼的体内。随着鲸鱼死亡后沉入海底，将碳锁于海洋深处。关于鲸鱼的一生，之前有做过一支影片，如果您没看过，可以点击右上角观看。您听过海洋危机吗？媒体报道鲸鱼搁浅、珊瑚白化、企鹅数量锐减、过度捕捞、塑胶污染等讯息。气候变迁更与海洋生态息息相关。自上世纪80年代以来，海洋一共吸收了20%至30%人为产生的二氧化碳。然而，海洋如完美的生态工程师，在贪婪的人类眼中，却只有无尽的真实与夺利。海洋正面临前所未有的危机。根据联合国粮食及农业组织 FAO 最新报告，2017年全球海洋已有34.2%鱼类种群遭过度捕捞。在北极，短短40多年间，夏季海冰面积消退近半，冲击生态食物链。每年，全球约有1270万吨塑胶垃圾流入海洋，裂解成为更小的塑胶微粒，进入动物体内，甚至到我们的食物里。除此之外，人为使用化石燃料及制造大量二氧化碳，导致海洋暖化、海平面上升、海洋酸化和含氧量降低，为各地生态系统带来危害，造成生物多样性丧失。而这些经年累月的破坏，需要更久、更全面的保护，才有机会逐渐修复。全球只有不到1%的海洋受到完全的保护。我们如何在生活中保护海洋？我们能为它做些什么呢？由4件日常小事做起，我们每天都能有效地保护海洋哦。我们的生活中有太多可以减塑的机会，以可重复使用的提袋与容器、吸管及餐具取代一次性塑胶包装，甚至以消费者角色要求零售通路企业、市场、商圈、夜市改变销售模式，主动向店家告知减塑的期待，推动改变。气候变迁与海洋生态密不可分，海洋能平衡气候，但如果海水温度升高，海洋吸收大气中过多的二氧化碳，将危及海洋生态。例如，近年珊瑚白化现象层出不穷，时有海底热带雨林之称的珊瑚礁群面临生存危机，赖以为生的物种直接受到冲击。你我可以将全球与海洋现正面临的危机告诉更多的人，提高公众对气候议题的认识，督促政府与企业守护海洋，一起为对抗全球暖化贡献一份心力。根据联合国粮食及农业组织 FAO 的最新统计，台湾每年每人平均海鲜消费量超过30公斤，远高于全球平均数字18.9公斤。我们真的要把海洋吃干抹净吗？从今天起，多了解超市或市场贩卖的鱼从哪里来，用什么方式捕捉，拒绝购买过度捕捞的鱼类，例如尾鱼、鱼翅，改用其他鱼种或食品替代，甚至不吃。你也可以成为抢救海洋的帮手哦。从自身做起，最容易减碳的方法就是每天使用的能源，包括电力、交通工具。根据环保署统计，包含飞机、汽车等交通运输产生的碳排放占比约为全台总量的14%。因此，租用方便、费用低廉的脚踏车，搭乘大众运输工具，能有效减少每天的碳排放。
除了使用节能家电、随手关灯之外，我们应该支持能源转型，逐步淘汰燃煤，发展干净永续的再生能源，对抗气候变迁。减少肉食也能帮助减低碳排放。一个台湾人一天不吃肉，能减去至少2.4公斤的碳排放。若全台湾人一天不吃肉，就能减少超过56510公吨的二氧化碳。此外，购买碳足迹较少的在地当季产品，都能让您每一餐为地球带来大大的改变。海洋万物运转从不停歇，生命的循环也从未停止。万物皆有灵，如果人类希望能被这个世界爱着，就要先学会如何爱这个世界，如何尊重被誉为万物之灵的称号，而不是践踏这个美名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频道，请您免费帮我按赞、订阅以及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谢谢。感谢您的收看，那么今天我们就先聊到这儿，下期节目见喽，平安，再会。